Around 90 representatives from transnational companies and foreign chambers of commerce in China gathered for an economic roundtable in China's Wuhan on Wednesday. Many of the attendees voiced hope for enhancing trade relations with China, eyeing more opportunities in the Chinese market. 我现在感兴趣的是还是消费方面，还有节能环保方面。双碳方面的市场是越来越大，所以我们日本企业也将来一定投资到湖北。我应该要向相关的日本企业介绍湖北省的经济情况，经济优势，我为了促进中日贸易投资，还是全力以赴。一方面呢，给企业创造了一个了解地方、结识地方的一个机会，那么也能够了解地方的特色、产业特色、发展特色，还有呢就是对接地方的企业。我们可能更看好在绿色低碳的领域，特别是在能源转型当中，对于一些这个新能源的开发，对于储能的开发，以及对于我们工业电气化这广阔的领域当中寻找机会。其实从武汉本身角度上来看的话呢，无论是从这个智能汽车、光电子这个信息产业，包括新材料、新能源，这个其实都是有非常大的这个发展的这个前景的。我觉得从这个角度上来讲，其实也是很多在华的外资企业所关注的一个重点。这些领域当中，中美的企业可以形成一种优势的这种互补。我相信绝大多数的外资企业对于中国市场是充满信心的。